这棵树里为什么有只眼睛？别害怕，它就是犀鸟。它们对生儿育女非常上心，在产卵后，犀鸟会用泥土、胃液掺杂草叶等杂质，做成产房专用的混凝土，然后将雌鸟封在里面。被牢牢堵住的树洞可以轻松抵御一切天敌，但雌犀鸟也只能完全依赖雄鸟照顾。雄鸟在外四处奔忙，将食物从洞口喂给妻子，整个过程将持续1个月左右，直到小生命破壳而出。不过，由于部分犀鸟的头骨极其珍贵，是雕刻的顶级材料，所以犀鸟常常遭人惦记。当雄鸟一去不返，雌鸟和小生命也很难独活下去。也正因如此，犀鸟种群逐渐稀少，是我国1级重点保护动物。